那其实根据你们二位今天来到节目的诉求哈，刚才四位律师从不同的角度给了非常充分的解读，举债生活这种非常态的生活状态居然能够还坚持12年，而且到现在要离婚的时候，在婚内借的债到底该如何去界定，又成了一笔糊涂账。包括你们的住房问题是公租房，还不是您先生名下的公租房，是老一辈的这个公租房，遗留到你们的婚姻当中，到底应该怎么样去主张权利？其实很多内容你们上诉到法院都解决不了，所以只能够协商。那协商的前提是什么？你们怎么去决定？我相信你们自己内心有本账。其实当我们在婚内处理不好我们婚姻的问题，多数是我们没有这样的能力，就是我们没有一个爱的能力，我们需要爱别人，同时在爱别人的情况下也要爱自己的能力，我们把握不住婚姻。所以一个人如果爱的能力不足，他必然在婚姻当中获得不了温暖，只能在婚姻当中收获伤害。我呀，一开始我就说，离婚可以咱们协商，我们这儿拆迁也好，腾退也好，指标保证给你，因为夫妻那么多年了，最后闹到这份儿，我可能吗？所以从现在开始，你们自己内心好好的平衡一下，到底这个事儿我应该怎么去能够把这个事情解决？你们得互相理解对方，互相体谅对方。毕竟生活了12年，毕竟这位女士现在是身体残疾的状态，本着这样的一个基础，你们再好好想一想。我想让先生先说，毕竟咱们是男人，而且这个房子你掌握着主动权。我就承认我借17万5，户口他迁到哪里去？户口爱迁哪儿迁哪儿的。落在你那儿行吗？户口还是挂着呗。挂在你那儿行吗？我行办法给他分开户，该的那个拆迁或者腾的有指标，该给他还得给他。好，那对我这他没有地方住怎么办呢？啊，他儿子有地住啊，他儿子有赡养的义务、啊。但是我觉得这位先生有了新的进步啊。那我再问一下女士，您的态度是什么样的？已经走到这个份儿上了，就是缘分尽了，再勉强也没有什么意义了。其实我把什么都看得特别淡，我想留给他几句话。毕竟咱们在一起生活了这么多年，对吧？就每个人人无完人，谁都有优点，谁都有缺点。你的好我永远记着，就是说像我13年血栓了，你照顾我半年，不管是刮风下雨还是下雪，都陪着我出去走，这一点我记在心里了，我向你表示感谢。我就在想，毕竟夫妻一场，对吧？我没有什么心里不平衡的，既然咱们走不到一起了，对吧？房子在你父亲的名下那么好，就是因为毕竟咱们夫妻一场，我当初能买房的钱没买房，给你这儿盖了房了，对吧？那么就是说，作为你看在这点情分上，是不是？你是不是能给我一点补偿？不可能，17万5，我可能能去借到还了，那20万暂时还不了。我跟那几个债务人已经通电话了。您的20万您自个儿去还。对。然后完了之后呢，户口放在您那儿分个户，可以是吧？必须得分户。但是这个20万得有个期限，我得拿钱。来，女士，听我讲，这20万不是给您的啊。是还账的，哎，是还账的，对，还账的可以让他直接还给债权人。嗯，再就是刚才说了，您提出来了，户口放在那儿37万5，然后20万让他直接还给债权人，那个17万5尽快筹钱给您，您答应离婚可以吗？我考虑考虑吧。经过律师们的提议，马女士和李先生都表示愿意考虑各退一步，并私下协商如何处理债务问题。但通过这一次的再婚债务纠纷，我们看到的是两个曾经掺杂着利益关系的中年人，以各自的目的为基础缔结婚姻，形成了一段并不牢靠的婚姻关系，勉强延续到现在。那么从这段关系中，我们能看到哪些再婚关系中容易出现的问题呢？那其实我们总结下来，如果中老年人在再婚期间啊，特别要注意以下三个方面的问题。总结起来其实就9个字，第一个叫做合得来，第二个分得清，第三个叫做离得开。所谓谈到合得来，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一定不能够是因为其他的经济条件而在一起，一定是因为感情。因为只要你所附着的其他的条件是条件，就会存在不稳定，也许您附的那个条件未来就不存在。对。那么第二个叫做分得清，既然是再婚家庭啊，我还是希望大家把财产啊要分得清清楚楚，不要把它掺和在一起。如果一旦分不清，就有可能会面对彼此之间的争执，甚至对簿公堂。我们还要让自己有一个相对的独立性，如果在又一天只剩下您一个人了，我们仍然能够生活。其实还是要祝愿我们所有的中老年人们，如果说你们走向再婚的家庭，还是祝愿你们幸福。的确是这样的，到人到中年寻找到一份情感挺不容易的。在离婚案件中没有赢家，
啊，所以双方在这个过程中都受到很多的伤害和痛苦。我觉得哪里出了问题，一个是价值观、生活方式，还有缺乏自律。其实婚姻当中的自律很重要，谁会爱一个整天打麻将的女人呢？当你的这种嗜好影响到了夫妻生活，我觉得就要有所收敛。而且的话呢，就是说我们的生活方式可能因为我们的身体啊原因啊，或者是这个知识层次，我可能拿不到高薪，但是在我力所能及的时候，我可以做一些积极的事情，我可以做一些力所能及的零工，为家庭做一些贡献和补贴，或者我也可以说把家里面照顾得妥妥当当，这个让丈夫啊孩子都一天三顿饭吃得热热乎乎，我觉得它也是一种价值和贡献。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人的意义有的时候其实不在于大小，关键是方向是正确的啊。如果我们把大量的时间耗费在牌桌上，那其实人生也是很虚无的一件事情。